小白宋，你受伤了，现在怎么样？嗯我，我这问题不大，小伤。嗯，那个小白宋，你刚跑哪儿去了？到处都找不到你，明明是仙尊师傅丢下我跑了。 是吗？是吧。不过，我刚刚遇到一件很奇怪的事情，我被一团黑影袭击了。然而在我醒来之后，黑影却不见了。再然后，就是阿虾告诉我，师傅受伤了，让我赶快过来。黑影？难道是石人珠？这个阿虾马甲也太多了。 到处都是。那黑影什么形态出现了？在哪儿？你可还记得？那黑影好像是……哎，等等！哎呀，我这个徒弟从小脑子就……你懂的，一会儿就好 走吧、喔啊、他这是许是邪祟入体邪祟<碎>放心死不了的、嗯、那我就放心、啊啊、嗯是与你相遇的伏笔